我们就要一起来经历，我们就要宣扬你的名，荣耀要归给你，赞美你，给我们今天晚上有可听的耳，是给我们喜乐的心，欢喜的来领受你的恩典。谢谢你，奉耶稣的名祷告，阿门，阿门。我想我觉得神很奇妙，给我们教会上的讲员都很特别，而且我们每一个人的专长都不一样，所以我们就各按自己的专长抢我们自己的，但是对你们来说，你们就要用更宽广的心来接受，以至于你们就一起怎样把它领受上来，有没有？那就更丰富了，对不对？所以最近听说我们在小市长退休会里面有播了一段那个模仿秀是我们硕文模仿我的这个表演那从此以后我的形象就大大改变了那我很感谢他。我后来又看了一次，我发现他的动作跟我都很像真的跳得很像唱的歌也跟我一样但早期的我似乎是比较凶一点的。现在如果错的时候，我往后看的时候，我应该是笑一笑而已那早期的时候敬拜团的时候，我觉得替好花很委屈，因为他们唱错或怎样，我真的就会怎样。会瞪他们一眼感谢主了其实我们生命都在改变如果生命没有改变在基督里面就可惜了尤其我们生命里面还要改变到一个越来越柔美的一个阶段。那神在我们生命里面就像在传道书里面讲说，我们人生里面是生有时时有时天下万物都有定时，但是神要各按其时怎么样，成为美好。也就是说，神在我们的生命里面每一个阶段都摆下恩典，以至于让我们可以来经历。那今天我要分享的是跟死亡有关系。你还记得我上次分享了哪一层的这个寡妇的儿子复活死里复活？哪一层？对，没有错，我讲错吗？哪一层？对。OK， 那因为下个月是复活节了那我今天讲死亡我下次就讲复活，好不好？就分两次这样。那感谢神我们这2年来，从去年到今年，我们教会我们3个讲员的爸爸或者妈妈都在去年同时神就把他们接走那在今年里面，我们看到敬忠哥后来秀琪那他们神也接走他们。那你有没有去思想说，你看看你旁边现在这些人，看一看，你觉得他们永远都会坐在你的旁边吗？真的吗？我也感觉到说，以前敬拜忠哥总是坐在后面，亮部弟兄总是给他弄了一个最舒服的位置以前秀琪也是我们小组的那我像父亲或者我们的家人好像昨天还在可是怎么就不见了？你们有没有想过他们去哪里？天上。天上好 ，OK， 很棒那我想我们今天比较来了解这个东西比较了解这个东西这个，所以今天这信息不太正常不太正常，不过也可以给我们一种新的思维不是很属灵但是给我们有一个新的一个触角，去感受到其实不只是在未来我们在今生里面，因为懂得了解未来的人。你就更懂得在今生里面怎么样能够把握珍惜对不对？好，那我们今天要分享的这个主题一起来读乐园与阴间很耸动的主题在格里汉牧师他就讲过一句话，他说我们需要神给我们智慧，能够度复杂的一生，但更需要神给我们智慧，能够度什么人生的终结就是能够面对死亡死亡对每一个人来说都千真万确坐在后面小朋友他不会觉得坐在前面的年轻人可能也不太感觉，但是在大概进入40岁以后，就慢慢觉得了。50岁
就好像更清楚了。60岁、70岁的时候就已经开始在预备了，那80岁就是在等候。那好，我希望你可以活到100岁哈。好，那但是对死亡，这是这样千真万确的事实。可是我觉得啦，特别我们华人，我们常常怎么样，不愿意去面对，不想去想他，不想去谈他，然后也更不认识他。你从孔子身上就可以看出来，因为我们很多的渊源影响都从孔子。在《论语》的先进篇里面那个子路就问孔子说怎么样来侍奉鬼神呢？孔子就跟他说：未能事人，焉能事鬼啊？就人都服侍不好了，你还讲到要怎么样来侍奉鬼神呢？那意思说，就是说孔子不知道怎么样面对未来。那这个白目这个子路又问了那你对死亡有什么看法？那孔子讲的这句话大家会知道吗？未知生怎样？焉知死啊？你怎么活你都不知道怎么过了，你还想到什么死亡的死后的问题？所以可见孔子是没有办法回答来世的问题，也包括说我们现在一些宗教或者是包括宗教科学、哲学很多有可能提供一些答案，可是都不是正确的答案都不是正确的答案。在我们人生来说，我们会感觉到我们人生真的很快，就像你刚才看身边的人，可能一眨眼，他没有坐在你的身边，很快就过去。那我们觉得像圣经描述我们人生，我们的一生好像寄居，又好像好像过客，转眼之间那很多人会认为死就死了，什么都没有，一了怎样？一了百了死后还有什么呢？死后还要面对什么呢？所以当基督徒我们在传福音，特别提到天堂、提到地狱的问题的时候，常常别人的反应是怎样？没有感觉，或者是觉得你迷信，会觉得你迷信，或觉得你怎么这什么时代了，你还在那么落伍？他们会这样的一种，为什么会显现这样的一种思想跟态度呢？因为所有的人，几乎所有的人，我们现在所重视的就是我们今天怎样过生活，怎样赚更多的钱，怎么样有更好的地位，怎么样让我自己、让我的家人可以得到更多的享受。所以我们的心其实完全是活在这个世界的。当我们的心活在这个世界的时候，我们甚至就贪爱这个世界，我们就专顾自己，我们只为自己而活。我们的心是没有办法去想到什么，想到天上，想到未来。那这样的一种情况之下，我们的心是没有那种思想，没有那种能力，会对未来，对上帝有一种追求，对永恒有一种渴慕。这是我们世人的一种状况。但是无论如何，圣经说这个按着定命，人人都有什么一死，死后且有什么审判。上帝的话语是安定在天天地要废去，但是神的话永远不改变神的话永远不改变。无论如何，你要面对死亡，而且要面对审判你要面对审判。那可见我们人生不只是在这个短暂的今生，我们还要面对一个永恒的未来。我们今天来看，我们今天要一起来读的这段经文，我们请打开路加福音第16章，路加福音16章的第19到31节。如果你需要圣经，举个手我们招待这边有一本圣经。那如果没有如果你要看 PowerPoint 也可以好，这一段的经文许多人都很熟那从经文的里面，我们要来找一些的重点，一起来分享。都找到吗？路加福音16章19到31节都找到好，找到我们一起来读。来，有一个财主穿着紫色袍和细麻布衣服，天天奢华宴乐。又有一个讨饭的，名叫拉撒路，浑身生疮，被人放在财主门口，要得财主桌子上掉下来的零碎充饥，并且狗来舔他的疮。后来那讨饭的死了，被天使带去放在亚伯拉罕的怀里。财主也死了，并且埋葬了。他在阴间受苦，
举目远远的望见亚伯拉罕，又望见拉撒路在他怀里，就喊着说：“我主亚伯拉罕啊，可怜我吧，打发拉撒路来，用指头尖沾点水，凉凉我的舌头，因为我在这火焰里极其痛苦。”亚伯拉罕说：“儿啊，你该回想，你生前享过福，拉撒路也受过苦，如今他在这里得安慰，你倒受痛苦。不但这样，并且在你我之间有深渊限定，以致人要从这边过到你们那边是不能的，要从那边过到我们这边也是不能的。”财主说：“我主啊，既是这样，求你打发拉撒路到我父家去，因为我还有5个弟兄，他可以对他们做见证，免得他们也来到这痛苦的地方。”亚伯拉罕说：“他们有摩西和先知的话可以听从。”他说：“我主亚伯拉罕啊，不是的，若有一个从死里复活的到他们那里去，他们必要悔改。”亚伯拉罕说：“若不听从摩西和先知的话，就是有一个从死里复活的，他们也不听劝。”他们也是不听劝。在这里我想我们第一个要看就这个重点就是死后的世界从这个经文里面，你看到这个财主他是穿着紫色袍和细麻布衣服，他天天过着奢华宴乐的生活。紫色袍紫色袍是代表在当时官员穿的一种衣服我不知道他官做到多大了但是那是一种官员穿的衣服。细麻布那是有钱人有钱人的一种穿着跟衣饰，所以可见这个财主他是一个官员，而且是有权有势，而且他拥有金钱、地位、名望和权势但是他天天过着奢侈享受的生活。他看重的就是他自己的享受，看重了他家人，看重他的孩子或者他将来的孙子。他心里面所想的是如何让我和我的世世代代都能够继续来享受。他人生的目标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可是相对的一个明显的对比，在他们家门口有一个讨饭的人叫做什么？拉撒路这跟耶稣让他复活的那个拉撒路有没有同一个人？没有好，很棒。好，拉撒路不知道得了什么病至少我们看到他皮肤怎么样？皮肤有疮就是生皮肤病也生了一些病但是他没有钱没有能力就医，甚至他是被人家带到这个财主的他家的门口放在那里的，然后等着那个财主他们家那个仆人把那个人家他吃剩的或者那个荤掉下来的就看给他施舍一点给他吃就是这样子那他穿着当然是很破烂奄奄一息的躺在那里等待财主能够掉下来的零碎来充饥有一句话说那个人善被什么？被人欺，马善怎样？被人欺那这个拉撒路那连狗都欺负他狗都可以围绕在他的身边，跟他一起在那里跟他睡在一起，还舔他的什么？舔他的疮连他这样连一点抵抗的能力都没有所以你看他就这样的日子一天过一天那后来拉撒路这个乞丐拉撒路死掉你可以想象他死掉，人们怎么处理他如果可以一个草席包一包，然后就把他到荒郊野地挖一挖，就可以给他埋葬，对不对？这样就可以了对他来说能够埋葬就不错了，对不对？好，但是你看圣经里面，圣经说他是埋葬了，他是在坟墓里，还是他被带到亚伯拉罕的怀里圣经是讲说他死了，但是他被天使带去放在亚伯拉罕的怀里怀里。那他们在的那个地方是哪里呢？今天我要讲的这个叫做乐园那再来我们看，有一天谁也会死财主也会死我不好意思跟你说，跟你旁边人讲，我会死，你会死。因为真的跟人家讲很不吉利中国人就是这样，那事实上是这样。OK， 好，有一天财主也会死，那财主死了以后会怎样？我一定要帮他怎样？我办一个很隆重的一个追思老板然后他的仆人很多人忙进忙出的
后整个花圈啊，然后沿路整个然后还有漂亮的花车把它送出去，然后在追思礼拜的人很多一定会对他怎样歌功颂德只要他在社会上有点捐助啊，做一点好事大家一定都是会非常的对他有推崇的推崇，然后一定会把它埋葬在那个最大最漂亮那个最好风水最好的那种坟墓一定要放在那样的一个地方。但是圣经说圣经他不是在坟墓，而是到了哪里去了？到了痛苦的阴间，在火焰当中受苦。所以从这段经文我们就看到两个地方一个是一个阴间，一个叫做乐园。那我们来想一想那是什么地方？在基督教里面我们很少在看这个，对不对？但是我还没有信主的时候，我常常看到这种画面。因为大家说各个色塞公，有没有？你有看到说他那个后面还有它里面那个做法事，后面还有挂什么第几殿有没有？风雄领导那乡下我们都有看到，哇，里面就充满了那种阴间那种那时看的是蛮怕的对死亡会很害怕、很恐惧那我们今天来看阴间，上帝真正讲的所谓阴间是怎样的一个地方是什么样的地方？那阴间它是一个没有神的地方，一个神不在那里的地方是一个神不在那里的地方，而且阴间是一个没有生命的地方，没有生命气息的地方。事实上，我感觉在描述这个阴间的这个地方，跟我以前在看那个道教在看的那个东西有一点类似。一种黑暗、恐惧、惊慌，然后在那里是一种火焰炎热，在烧烤灵魂的地方，不是烤肉，是烤灵魂因为肉还没有长出来，还没有复活，没有被赎，身体没有被赎。是一个很令人痛苦至深的地方，所以那个财主才高声喊说：“我主亚伯拉罕打发他上路来用指头尖沾点水，然后凉凉的什么，我的舌头因为我在火焰里极其痛苦。”我们说的阴间是一个等候区啦，等一下会再讲一个等候区，一个人在那里等候主的审判，然后审判以后，这些人是即将要跟谁一同？要落入在那个硫磺火湖里，要跟撒旦，要跟邪灵，要一起进到硫磺火湖里，那是第二次的死，圣经说第二次的死，所以阴间是一个很痛苦难耐的地方，有句话说叫做求生不能，求死能，求死不得，因为那个灵魂是不灭的，所以在那个火焰里面烧烤，然后永远受痛苦，昼夜挣扎，所以阴间是一个等候区，但你可以想象。我这个等候区就那么痛苦了，那将来要下到那个硫磺火湖里，是不是怎样更痛苦所以它只是小屋而已那大屋还等在后面所以这是阴间这就叫阴间。那圣经很多处都提到阴间，圣经也好多处有提到乐园我们如果以后你这样一讲以后，你回去再看的时候，你就不会觉得我在怎样，我在乱讲话是始终我们没有去注意到这个。第二个。我们讲到乐园，保罗在哥林多后书12章曾经提到说，他被提到第三层天去，然后怎么样，在乐园里就听见一些隐秘的言语。他说：“我不知道是在身内或者在身外，但是这是一个非常确定的事实。乐园也是一个等候区，是已睡的这些的圣徒聚集的地方，是一个身体等候得赎的一个过程或者一个中间的状态。”所以在乐园里，人们一样是没有肉体，因为还没有复活。可是这个灵魂在那里，那个地方是神所预备一个极其美丽、一个荣耀、一个美好、幸福的一个地方。凡是得着永生的人，都在那里等候复活的日子。神耶稣基督来要给我们一个全新的荣耀的属灵的身体，一个这样的一个荣耀的身体的时候。要跟主一起进入新天新地新耶路撒冷，所以这个乐园也是一个等候区。好，我们来看，你将来到底会去阴间还是会去乐园呢？什么样的人会去阴间？什么样的人会去乐园呢？
去阴间跟乐园到底差别有多大呢？好，我想我们来分享这个。好，死后，好，会有阴间跟乐园，谁会去那里？我们看看刚刚这段经文里面，这个贫穷的拉撒路死后就到了乐园，可是这个富有的财主却下到阴间。拉撒路生前很可怜，身体病痛，然后当一个乞丐，靠乞讨为生。可是这个财主更可怜，他下到阴间以后，在27节就讲了一句话说，他不是求那个拉撒路呢，沾一点水来凉凉他的舌头嘛？可是谁？亚伯拉罕就坚定说，我们俩距离那么远，不可以。他说，这个财主就讲一句话，他说27节说，既然是这样，求你，求你，那英文就是 I beg you， 我祈求你。所以在阴间里面，他成为一个永远的乞丐，一个永远的乞丐，他没有办法得着他应该有的满足，他的需要连一点点凉水都不能得着，他是永远在那里，是没有办法得着满足的一种状态，一种呼求，我需要，我需要，我需要。可是，在阴间里却没有办法给他，没有办法给他，因为在阴间里没有生命，你的生命的需要是没有办法得到满足。那我们就思想到，为什么两个人的这个结局这么样的悬殊？这么样的悬殊？从今天这段经文里面我们除了知道有所谓的天国跟地狱的存在以外为什么更要了解一件事情，就是这个决定是由现在的生活来影响到整个未来跟永恒，这是我们今天要讲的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关键。我们不是只是讲未来的事情，而是今天你的决定会影响到你永恒的未来。那为什么呢？你看这个财主我们来分析一下。这个财主他是一个生前他也是一个正视上帝的一个人，但是他不顺服上帝。上帝的话，你是有钱人就应该要做什么事情？周济穷人，照顾那些孤儿寡妇，那些需要帮助的人。可是他看钱、看名誉、看他的财物、财势权势比什么都重要。他看他自己的享受比什么都重要。神的话语，他是完全就把它当作耳边风，他是没有照神的话去过他的一生，他是一个物质主义者，他是一个享乐主义者，他的人生里面是没有去遵行上帝的话，所以为什么他会落入到阴间？是这样的一种情形。好像在圣经里面有提到，有人就问耶稣说就是说你们这些人就是绵羊，有没有？绵羊，他们说，主啊，我们做了什么？他说，我生病的时候你们来看我，我在监狱的时候你们来看我，衣服你们给我穿。他说没有我们没有坐在，我们哪有对你做了什么？可是耶稣说，你们坐在什么？最小的一个弟兄的身上，就是怎样？就是坐在我的身上。等于说，他们有一种社会责任。我们基督徒有一种社会责任。这个社会责任是因为上帝的话语告诉我们要怜悯贫穷，所以圣经甚至说，那个周济贫穷给贫穷人，甚至是借给谁啊？借给耶和华。我考验圣经很少看到说上帝会欠我们什么好像只有这件事情我特别明显感到说，你去帮助贫穷人，给他的时候，上帝说这个账算我的，借给耶和华，表示耶和华欠你嘛，你要让神欠你，你就怎样？就更多的周济穷人，懂吗？你周济越多，他就怎样？他就欠你越多，欠你越多，他将来在天上就怎样？他就必须还你更多。所以彼得说我已经为你，我已经怎样。然后主说你在地上要多百倍，在天上多千倍。就是说要给你，因为你愿意为主爱的缘故，愿意付出，愿意这样的付出。好，我们看到这个财主的这样的状态，他是虽然在世上，他表面上被人家钦佩羡慕尊崇，可是他死后就是马上显现他的不义跟他的下场。那相对我们看拉撒路，当然圣经没有讲他到底是怎么回事但是从他能够来到乐园里面，我们看到这个拉撒路，我们可以去思想，
这个拉撒路虽然生前可能又穷又贫又病，然后可能世人从他身边走过的人是不看他一眼的，他是被厌弃的、被遗忘的，是不被这个世界的人所注意到的，可是他在痛苦当中依然怎样？依然敬畏神，这个是可以确定的。他依然敬畏神，他仍然谨守上帝的话语，但是上帝是看人的外表，还是看人内心？一定是看他的内心，为什么？他能够进入乐园。启示录第2章第7节说：“得胜的我必将神乐园中生命树的果子怎么样？赐给他吃。”那可见他在地上一定是有按照神的心意，即便他落入在这样的贫穷、这样的疾病的里面，可是他的生命、他的内心的里面是对神是敬畏的，是敬畏的。所以拉撒路，我们从他看到他一生当中好像也没有做什么积功德，做什么好事情，他没有什么好行为，他没有什么积功德，他没有做什么大事情，他能够得救，完全是什么？完全出于神的恩典，完全是出于神的恩典，也因着他对神的信靠，这个可以从一个发生的一件事情可以来印证。在我们的灵修进度，过几天以后，我们读到23章，23章里面有记载到2个强盗跟耶稣同钉十字架，同钉十字架。那你就看到说，那个强盗，这个强盗你能看到右手边这个强盗，就凶巴巴的就跟耶稣讲，你不是基督吗？那你可以救你自己跟我们吧，救我们下来吧，就是带着一个揶揄跟藐视的态度，在十字架，我觉得他们真的很强壮，都快死了还能够讲话，而且还讲这种很凶巴巴的话。你如果是基督的话，你就救我们下来。可是，在同时，这个左边的这个强盗，他听了以后，他就说：“你不怕神啊？你还不怕神啊？我们是应该的，因为我们所受的跟我们所做的是怎样相称的。但是这个人他没有做过一件不好的事情，然后他很聪明，他就对着耶稣说：‘耶稣啊，你得国降临的时候，你的国度降临的时候，求你怎样纪念我，求你纪念我。’耶稣在很痛苦当中就对他说什么？这一句话说怎么样？一起来读。我实在告诉你，今日你要同我在乐园里。你看，这个强盗得救是在被钉十字架的时候的那一刻，跟即将生命要结束的那一刻，他有没有多余的时间去行善？那个钉在十字架，那个在当代都是非常可恶的呢，可能烧杀、掳掠，或者说奸淫都是非常败坏的，才会用这种最羞辱的方式钉死的呢。可是，在这样十字架当中，他根本没有时间去行善，他也没有时间去教堂告解一下，没有都没有他只有单单的承认自己是一个罪人，单单的相信耶稣是主，是弥赛亚，他的信仰的告白，立刻就蒙耶稣应允。这以弗所书第2章第8节就讲这句话，他说：“你们得救是怎样？本乎恩，也因着信，并不是出于谁，自己乃是神所赐的，也不是出于行为，免得怎样？免得有人就自夸。是恩，本乎恩，也因着信。”主的恩典很奇妙他不是说明天后天将来他说你今日就要同我在乐园里了所以很明显，今天你的选择可以决定到你的永恒今天你的决定可以影响到你的未来那未来差别有多大？我们刚刚看过的那段经文说深渊的差距26节说，不但这样，并且你我之间有深渊的限定，以至于人要从你这边过到我这边，或者我要从我这边过到你那边，那是怎样？那是impossible不可能的事情，那是绝对不可能的事情。所以那是一个完全的隔绝，等于是那个乐园或者阴间
它是一个完全的一个隔绝的状态，但是他们在灵里面是可以怎么样？可以去看到彼此的，好，是可以看到的，所以那是一个隔绝。其实各种这种隔绝状况，你不要说它是在将来的、未来的永恒里面，其实它现在就在你的心里。啊，今天你的内心就反映到你的未来。财主跟拉撒路在永恒的距离，如同你选择神的世界，跟选择过罪人生活的世界，又如同你选择充满一个公义、慈爱的世界，跟选择邪恶跟冷漠的世界，又如同你选择敬畏神，或者选择去拜偶像。今天已经反映在你的心里了。你不要说等到未来，到永恒里面的时候，有所谓的天堂、地狱。因为现在你的内心世界里面，当你选择神，你就选择了圣洁，你就选择了救赎，你就选择了敬畏神的时候，你就选择了天堂。你的内心里面如果选择罪恶，如果选择拜偶像，那你的内心现在已经告诉你，你将来的状态一定会在人间。好，所以那个反映在人心里就是在现在，可是那个将来就反映在天国跟地狱之间，那个两者的差距是天渊之别。虽然同样在做，我们每一个人从外表你是看不出来，但是神会看到我们的内心，所以你内心状态将来就反映到永恒。好，这个是一个很奇妙的事哈。好，接下来我们要来看，那在那里面的时候怎么办呢？哈，所以要怎么办？我们先问一个问题啦哈，我问大家，有一天好，假如我们上了天堂哈，我们在乐园里面，我们彼此会不会认识？会不会认识？会哦，会哦，应该会认识。我们刚看的那段经文，有没有？他还在那里受苦的时候，他还想到谁？他想到他5个弟兄啊，在他受苦的时候，他还认得谁？拉撒路啊，拉撒路是他以前的人他就伫弯刀门口一直去讲，今天他仍然认识他，所以我们在天上还会怎样？应该彼此会认识，好，那彼此认识就很好玩了。今天大家都坐在这里，以后大家会不会都坐在那里？不一定，会啦。等一下我再告诉你。所以在那里会发生一幕，我常常跟我老婆讲，还是让我先走吧，因为我不会照顾自己。他说不行，你还要帮我主持追思礼拜。我说我今天一定会告诉你答案。在天堂里那时候，我就在那里等。亲爱的老婆，你终于来了。帮我去跟他拥抱一下。哇，牧师你也来了，还好牧师你比他晚一点。牧师你也来了。梦熊你也来了。谁你也来啊？弟兄啊，姐妹你们都来了。可是我心里面突然纳闷起来。可是还有好些人我认识啊。今天我眼睛都看到这么多人，怎么他们没有来？他们不是也来教会吗？他们怎么没有来？这种事情会不会发生？会发生，有可能会发生有可能会发生。如果弟兄姊妹没有上到天堂，其实你在那里会很难过。那如果是你的亲人没有上到天堂，你在那里会怎样？更难过，你会更难过，甚至会蛮自责的，会自责。或者跟你最亲密的朋友因为你知道他有没有上来，你一定知道，所以你会难过。你身为懊悔，会叹息说：如果早知道，我在地上的时候，我有机会为他更多付代价，传福音，为他祷告，带他来教会，不要落入到最后这个结局，一定是这样。
希望我们不要有这样的遗憾。好，我们看到财主，他就求亚伯拉罕把拉撒路回去跟他的弟兄做见证，说啊，不要让他们跟我一样来这里受痛苦。但是亚伯拉罕态度很坚定，他说，他们有摩西和先知的话可以听从。好，等于说要拯救他们的是有上帝的话可以听从。这个财主还不死心呢，他就说啊，如果这样好了，如果有一个人可以从死里复活到他们那里去的话，那他们就一定会悔改，一定会悔改吗？有一个人死里复活，指的就是谁啊？耶稣啊！圣经怎么说？圣经说神爱世人，甚至将他的独生子赐给他们，叫一切信他人不至灭亡，反得永生。电线杆都有贴。连电线杆都有贴，有多少人相信？这是上帝的话。神将他爱子赐给你，为你死在十字架上，为你从死里复活。你接受他了，你就有永生。神的愤怒不在你的身上，你的罪要得赦免。这样的话，有多少人相信？所以不见得。所以他一心想要觉得说，这个财主一心认定说，只要有神迹，耶稣从死里复活不是神迹吗？耶稣在我们当中看到弟兄姊妹经历耶稣医治、释放、生命改变，甚至个性改变，是不是神迹？是神迹啊！可是你在旁边看的人、听的人，你有没有相信？你相信的是什么？是不是相信这位神迹背后的什么？这位上帝，这位神？如果你相信，那就对了。但是我们往往看神迹，好像以色列百姓一直在看神迹，明明有云柱火柱，他们还在那愤怒说：“神啊，你就向我显现。”他们过去经历过那么样的痛苦，神把他们从埃及这样拯救出来，10个灾，把他拯救出来，他们还是不信啊。所以最终你要怎样？你的信心一定要建立在哪里？上帝的话语里面，坚定的相信上帝的话语。那这样的话，这是不动的。我们刚才我还问你们问题说，你们会不会在天堂？有没有？那谁会在天堂？我们用上圣经的一句话，看了以后，你的心里比较安心一点。因为有人有弟兄或姐妹快走的时候，他心里觉得他没有把握，他说我会不会得救？我说来吧，我们来看上帝的话怎么说。来，一起来读。人心里相信就可以称义，口里承认就可以怎么样？得救。得救的人举手。感谢主，我们一定在天上见面的。荣耀归给神。阿们。上帝的话自己这样讲，神说我是信实的，我就按自己的话成就，而且天地会过去，他的话不废去，一定会成就的。如果你真的心里相信耶稣，你就被称义了。你口里承认，你就可以得救。好，上帝的话还这样说，一起来读：凡接待他的，就是信他名的人，他就赐给他们权柄，做神的儿女了。接待耶稣的人，就信他名的人，我们就已经得着一个权柄。我们如今就是神的什么儿女的儿女的你不用等到受洗你只要愿意这样照神的话这样来接受相信，你就得救了但是我会鼓励你受洗受洗更表达是你的信仰的坚定受洗更表达是你愿意进入神的这个丰盛的里面来经历它好，来，最后我们就做一个结论我觉得文章很棒这个是没有很清楚他这个图你就看到说这个人好像离开了一个他过去的生活，带着一个皮箱里面装的是什么不知道，是不是他的品格或者他的败坏，我不知道但是他来到这个地方，那个地方有一个岔口一个是往上升但是有一个地方会怎样掉下去天堂、地狱乐园、阴间可能是在一个你的内心的状态的一个选择里面你会有一个这样的一个今日的选择，要决定你的永恒圣经说天国是努力的人进去的，所以现在对我们来说
这一刻是非常重要的是非常重要的。你现在你就可以选择遵行神的话，你现在可以选择彼此相爱，你可以现在就可以选择常常祷告常常喜乐，不住祷告，凡事谢恩。你现在就可以选择常常跟人分享神的爱，跟人传福音，因为现在就是悦纳的时候，现在就是拯救的日子。凡事有定期，天下万物有定时，生有时，死有时。等于说，我们人生，我们会被生在哪里，我们活多久，都有神的命定，都有神的定时。但是我们知道那个定时是什么时候吗？我们知道我们什么时候会离开这个世界吗？没有人会知道。但是求神赐给我们智慧的心，让我们可以处理这复杂的人事的一切的事物，也让我们得着智慧，可以预备在世的最后一天做安排，在接着而来的永恒做预备。当希西家得了重病的时候，这个先知以赛亚就领受了耶和华的旨意，就告诉他说，怎么样？你当留一命给你的家，因为你必死。你要留一命。所以基督徒在面对死亡的时候，这件事情你一定要做。我就听过有一个弟兄，他自己就在他临走之前，他就自己录了一段话。他说，他就在那一段话里面表达他的信仰，表达他对他的家人、对没有信主的朋友的一个期待。他说：“你们一定要把我这段话在追思礼拜的时候播放出来。”他为自己做预备，连追思礼拜的时候，他仍然在传福音。事实上，我们看我们的弟兄姊妹我们这些日子里面来到神那里去了，他们都在做见证。他们也预备自己，也把自己生命里面的软弱告诉你，但是他们选择了饶恕，或者他们选择了遵行神的心意，那个都是成为见证。所以你必须要做预备，甚至在追思礼拜里面，你都可以做安排，你要唱的什么诗歌，你要对你的这些亲爱的朋友、家人要怎么样去表达，你都可以做安排。我曾经讲过那个丘吉尔英国首相他是一个政治家、军事家，他也是一个非常有名的一个文学家。他死的时候他自己的这个追思礼拜，他都安排了好好的，什么时候唱什么诗歌，那都按照整个追思礼拜都按照他的程序去进行。然后在最妙的地方是在最后面。整个的典礼结束的时候，他们那个士兵就吹熄灯号，就表示说这个一代伟人，他仍然要离开世界，面对死亡。然后典礼结束了，大家都一贯的就走出教堂。这个走出教堂的时候，士兵又吹起床号，就说这个人将来要复活。信耶稣的人要复活，他们对世人做见证说，即便伟人再多么伟大，都会走向死亡。但是那些信靠耶稣的人，虽然死了，还要复活。就像耶稣说，信我人虽然死了，还要怎么样？还要复活，因为生命在我，复活也在我。所以弟兄姊妹这个主题也让我们希望不是带给你是一个恐惧或者好像不舒服的感觉，而是知道说我们在现今的里面，神的救恩已经完成了。当耶稣在十字架上说成了的时候，耶稣用他的生命就代替我们的生命，他的富足代替我们的贫穷，他的圣洁代替我们的污秽，他的刚强代替我们的软弱，他的荣耀代替我们的羞辱。耶稣都已经成就这个救恩。他说：“我给你最大的爱，就是我死在十字架，然后为你来从死里复活。”这样你要不要接受？你要不要相信？当你愿意相信的时候，可能魔鬼在你旁边告诉你：“你凭什么？你做了什么好事情？你凭什么能够接受救恩？”但是你思想，这个神的儿子
本来坐在荣耀高天宝座上面，却为你而来，愿意道成了肉身来到地上，为你死，而且那个死就还是这样的，好像强盗那些不可原谅的人，被钉死在十字架上，他愿意来就是为你而死，把他钉死在十字架上的人就是你，就是我，就是因为我们这些的罪孽，他来为我们而死。所以耶稣说：“我为你而死，你要不要相信？你如果愿意相信魔鬼的话，就不能来欺哄你。只要选择相信，你只要选择相信，就必得救。因为天下人间没有世下别的名可以靠你得救，只有耶稣。耶稣是你的道路，是你的真理，他是你的生命。如果不借着耶稣，你没有办法能够到神那里去。”好，最后还有一个小小的重点就是说，真的，我们身边还有太多人不知道所谓的天国跟地狱但是求神怜悯我们，当他们还不知道救恩、不知道审判的时候，我们不能眼睁睁的看到他们一步一步的走向地狱。地狱是为魔鬼邪灵预备的地方，但神爱世人，愿万人得救，不愿一人沉沦。神要我们全家都要得救，一起来读这句话：当信主耶稣，你和你一家都必得救，都必得救。想必我们都希望跟我们的家人、我们最好的朋友、我们所关心的人一起在天国里面相见，这是最伟大的，一起同享喜乐跟荣耀。感谢神，希望这篇的信息带给我们盼望，但是更提醒我们现在活在这个世界的时候。这个英语叫 present， 就是活在现在。现在也可以翻译英文翻译成什么 ？present 也是可以翻译成礼物。神给我们的生命就是给我们的礼物，给我们什么样的礼物？这个礼物就是让我们可以来接受上帝的恩典，接受耶稣基督成为我生命的礼物，好让我的生命有一个新的生命，好让我的生命里面可以成为上帝所祝福。而且去成为多人的祝福，愿神来祝福我们。我们一起来祷告。主，我们感谢你，在今天透过你的话语，让我们看见，主啊，你的心意原本是美好的。主啊，你要我们来认识你，因为在创世之前，你就认识我们，拣选我们，让我们进到你的救恩的里面来。如今我们都已经领受这个恩典，我们成为神的儿女。主啊，我们是何等的有福！我们献上感谢，我们也在你面前再一次的行使我们的生命。你赐给我们的生命，就是在现在，在活着的每一天，我们怎样活，能够得你的喜悦？怎样按着你的话语，能够成为别人的祝福？主啊，求你帮助我们。赐给我们智慧，可以数算我们的日子，使我们知道怎样为你而活，使我们的生命里面越发彰显你的荣美。我们献上感谢，然后每一个心献在你面前，让我们不再受到一切的蒙蔽，知道每一天你要赐给我们过有意义、丰盛的生活，也叫我们的眼目不是单单定睛在这个世界的需要。而是看到身边需要的人，以至于我们乐意为他们而付出，乐意爱他们，乐意向他们传福音。谢谢你，垂听我们在面前祷告，奉耶稣的名，阿们。我们唱首诗歌，神让我们每一天要活出爱，因为这一份爱已经赏赐给我们了。有一份爱从天而来，比山高，比海深，走透摸不着，却看得见。因为有你，因为有我，甘心给用心爱，把心中这一份爱活出来。我们一起起立来唱。有一份爱从天而来。
比山高，比海深，这不懂我不着，却看得见。因为有你，因为有我，甘心给用心爱，把心中这一份爱活出来。耶稣的爱激励我，敞开我的生命，让自己成为别人祝福。耶稣的爱点燃我，心中熊熊爱我，我们一起向世界活出爱。有一份爱，有一份爱从天而来，比山高，比海深，这不透摸不着，却看得见。因为有你，因为有我，甘心给用心爱，把心中这一份爱活出来。耶稣的爱激励我，敞开我的生命，让自己成为别人祝福。耶稣的爱点燃我，心中熊熊爱我，我们一起向世界活出来。耶稣的爱来激励我们。耶稣的爱激励我，敞开我的生命，让自己成为别人祝福。耶稣的爱点燃我，心中熊熊爱我，我们一起向世界活出来。我们再来宣告。耶稣的爱激励我，敞开我的生命，让自己成为别人祝福。耶稣的爱点燃我，心中熊熊爱我，我们一起向世界活出爱。我们一起向世界活出爱。弟兄姊妹，你怎么样来活出这份爱呢？就把主耶稣给你的爱，按照这样的爱给你身旁的人就对了。耶稣爱他们的灵魂，你也爱他们。耶稣看他们为宝贝，你就不要再轻视他。耶稣要把一切丰盛的恩典给他，你就不要成为拦阻的人。清明节快到了，可能就是我们的家人，最值得纪念的家人，逝者已逝，不能再回来。但是我们还活着的家人，特别还没有信主的家人，好不好？今天晚上我们要为他们祷告，不但是为他们祷告，为我们自己祷告。主啊，把这份爱灵魂的心点燃在我们里面，让我为他们燃烧，让我们把握机会跟他们分享福音。不但是家人，在你身旁这一些的朋友，这些的同事，都是神托付给你的。你要爱他们，怎么样爱他们？祷告，为他们祷告，抓住机会分享耶稣的爱，向他们见证耶稣在我们生命奇妙的作为，好不好？我们为自己祷告，特别为你的家人提名，为他们来祷告，好不好？我们一起开口祷告。主啊，是的，谢谢你，赞美你，谢谢耶稣。主啊，谢谢你，主啊，让我们真实的看到他们生命里面的软弱跟需要，看到他们的灵魂在阴间，主啊，会落入在阴间里面的痛苦。主啊，他们在最终里面，主啊，那个痛苦的生活，主啊，他们没有办法，他们没有办法自救，主啊，唯有你能够来拯救。主啊，教导我们，恩待我们，给我们机会，为我们的家人祷告，主啊，为我的母亲祷告，为我的哥哥，为我的姐姐们祷告，为他们的家庭、他们的家人祷告，为我们家庭祷告。主
来到你的面前，让我们可以领受你的救恩。主啊，把那个对上帝的那个爱，把那个爱那个渴慕放在他们的心里，收动他们，转化他们的心。破除撒旦黑暗的权势，释放我们的家人，使他们可以得到自由，使他们的灵里面可以得到赦免，为他们祷告，为他们祷告。让他们可以不要落入在阴间的黑暗痛苦。让他们的心是柔软的，让他们的心对你是一个可怖的。抓紧，他们要得救，他们要听到福音。我们愿意把福音传给他们，我们愿意用神的爱来爱他们，我们愿意用神的怜悯来怜悯他们。帮助我们，让我们更多把他们带到你的面前来，把他们交在你的手中，让我们每一个家人在天上一同享受你的爱，让我们每一个同事，让我们每一个朋友在天上都可以享受你的恩典。救恩临到，不单在我的身上，也在我这些亲爱的家人跟朋友身上。主啊，把他们带到你的面前。跟今天晚上，我们就得着主啊这个传福音的火，燃烧在我们里面。谢谢你带领我们更深的进到你的心里，主啊恩待我们。主啊，谢谢你，赞美你，谢谢你。主，我们感谢赞美你。主，我们知道今天晚上的信息是在讲一个结局，是讲到有一天我们都会面对的这个结局。主啊，如果到我们那一天，我们才来思想这个问题，已经来不及了，因为那已经成为定局。主，我们感谢你，在我们还没有成为定局的时候，你首先让我们明白，在人的一生结束之后，会有这样两种的结局。主啊，我相信是因着你的爱，你的爱在当中来告诉我们，主啊，我们一生的年日里面虽然有限。但是在有限的里面，我们仍然为我们退休的日子、年老的日子做预备。主，我们既然都有这样的智慧，为我们退休年老的日子来做预备，主，我岂不更是要为那永恒、那永远不毁灭的生命、那个灵魂来做预备吗？主，愿在今天晚上每一个人可以得着这样的智慧。主啊，因为这个日子，主，没有人一个人知道他在世上的日子哪一天是满足的时候。但是主啊，我们感谢你，主，因着你爱我们，在今天晚上你把这信息，首先让我们认真来思考。主啊，不要成为定局的时候，我们才来懊悔。主啊，我们谢谢你的恩典，主啊，也求你帮助我们在生的日子里面，主啊，我们对每一天充满了盼望，充满了活力，我们充满了意向。但是主啊，也让基督徒，让我们每一天也有一个预备，就是我们随时预备离世的日子。主啊，我们预备好，我们不要等到那日子的时候，我们才来懊悔，我们才来悔恨，我们才来后悔，我为什么没有好好爱他？我为什么没有好好来修复这样的关系？我怎么没有好好来预备这些？主啊，我们交在你的面前。主啊，让我们每一天的日子，对在生的日子，对前面的日子充满了活泼盼望，但是我也随时做好预备离世的日子。主啊，把这样的恩典赏赐给我们。主啊，我们感谢赞美你。主啊，我们也相信，主啊，当我们离世的那个日子满足的时候，主啊，也包括我的心安稳，因为我知道，主啊，我在世的，我可能是我的丈夫、我的妻子、我的孩子，主啊，我不用担忧，因为我知道你也必要看顾。所以在今天，主啊，愿这样的信息在我们生命里面，不是感觉好像在触眉头。主啊，这样的信息是叫我们做预备，因为你爱我们，因为你爱我们。主啊，我们感谢你，谢谢你的恩典，这样的智慧的心放在我们当中，特别放在当中还没有认识福音的。主啊，让我们思想，认真思想这命题。主啊，这不是年轻或是年老的问题，因为没有一个人知道他在世的日子哪一天是他满足的日子。主啊，因着主啊，我们仰望在你面前，让我们得听，让我们还有存留生命，得听你这信息，而且来做预备的日子的时候，我们就及早做预备。我们感谢赞美你，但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交通与感动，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世世代代。我们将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阿门，阿门。好的，利亚，我们感谢主，因为我们得到这样智慧的心。